我知道你喜欢看电影、追比赛、玩游戏，喜欢享受生活五彩带给你的视角变换，喜欢享受竞技世界带给你的刺激感官。我知道你，因为我和你一样，我享受着这些能够随意支配自己时间的日子。那么在真正属于自己的时间里，你是怎样沉浸其中的？是这样这样，还是可以这样？首先要感谢明记能够提供 TK800M 这台样机给我体验，虽然只有短短的一周时间，但我几乎每天一闲下来就会伴他身旁寸步不离。收到这台投影之前，我想着哟 4K 分辨率200寸，就是按照我家这投射比来算，那实际也能投出100寸，相比家里的42寸小液晶，看着应该更酷了吧。收到后连上线插上电，我傻了，这是要酷毙了。你们看过日剧《深夜食堂》吗？片头总有那么一段坐在车上穿梭于东京闹市中的画面。以前电脑追剧时伴着画面，觉得配乐才是灵魂，但在我用上100寸再次观看的那一刻，才真正感受到了繁华都市的闪耀和节奏。此时的音乐更像是烘托画面的点缀，一点都不夸张，我真的感觉身临其境。除了看电影，当然还有打游戏。作为一个电竞游戏渠道博主，很遗憾地说，目前市面上投影机的延迟都还没有能达到电竞的可接受标准。即便它的 DLP 投影技术已经是投影机界响应最快的了，但鼠标拖拽仍有延迟，粗略估计30-40毫秒肯定存在的。不过刚道理，谁拿100寸的屏幕打 CS 啊？咱们换个游戏，体验立马改观了。插上手柄，床上一躺，狩猎开始吧。没想到游戏中的我，在放大了这么多背后，也还是这么帅，而游戏中的怪物也依然是这么楚楚动人。为了最大程度体会到投影仪的真实水平，我还是等到了黑夜来临，关紧房门，拉上窗帘，躲进被窝，拿出了我的大宝贝夜光遥控器。对了，这遥控器居然是全英文的，不过难不倒我这个在游戏区教英语的相声演员哈。作为一款显示设备，显示效果一定是优先级排得最高的。我先观察黑色的表现，还是由于技术问题，灯泡的投射做不到和 OLED 手机屏幕一样，黑色像素完全不显示的。但即便黑色部分依然有发光，发射的亮度也很低了。然后就是色彩饱和度，如果是用普通的办公游戏本投屏，投出的色彩鲜艳度是远高于笔记本屏幕本身的，浓郁但不会觉得过度饱和，是讨眼睛喜欢的那一类。画面对比度呢很高，边缘清晰，过度自然，整体出场色调呢偏准而非风格化。看视频的时候终于可以融入创作者的调色思维中去了。然后还有很重要的一点，亮度。作为一款家庭投影仪，从家庭用户的角度来说，不铺幕布纯白墙，3000流明的亮度是真的可以做到大白天不拉窗帘观看。不过，由于投影仪投射到墙上的光线是慢反射光，反射过程中也会夹杂着日间的自然光线，那从墙面反射出的实际亮度肯定达不到3000流明，并且色彩准确度肯定也会受到影响，不如电视日夜如一的体验。与其说是缺点，不如说是特性吧。但是它实在是太大了，打个轻松点的游戏悠哉悠哉，就算是之前偶尔才有心情拿来打发时间的休闲游戏，也真的愿意就这么摊在那儿耗一个下午了。即便我家只能投出100寸，但这一瞬间能给我带来的临场感已经是无法想象的了。本来没耐心玩的游戏都变得如此惬意，那看比赛这种本来就开心的事岂不是会爽爆？是真的，看过的人都哭了，不信不是中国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画面中的声音是由投影仪自带的5瓦单扬声器发出的。咱们先甭管他自己讲调教的有多好多妙，实际听下来出众的只有中频部分，顺态感足够，动次打次也有力，在3寸的小喇叭里可以打上90分，但低频和高频不对比的话听着还不错，但是一旦切换到了我的 5.1 升的音箱，就能听出明显的差距了。但作为一个非环绕式单扬声器来说，已经能够秒杀很多液晶电视内置的单薄声音了，远超能听的范围。散热方面，从这两侧的超大散热口你也能看得出来，灯泡顶着3000流明的亮度肯定是会产生巨大热量的，手在凑近了之后瞬间就能感觉到40多度的热风徐徐。
还有运行时35分贝左右的风噪声。如果投影仪的摆放位置和我一样是靠在床头，不至于说吵，那还是会引起注意的。其实你就算是现在和我提起投影仪三个字，我的第一反应仍然还会是读书时教室顶上挂的那台大白机子，因为它已经在我脑海中刻下了足够深刻的印象。泛白、卡顿、臃肿，好像要是哪天班主任忽然大发慈悲的能给我们放个电影看，也得在大白天把窗帘给全部扯上才能勉强看清。在那个时刻会觉得投影特酷，不过那时酷的不是画质，而是那个能够一起沉浸在难得时刻中的氛围吧。本来以为啊，一个投影仪能够带给我的也只是屏幕大点罢了，用过之后摸着良心说，生活品质真的会因此提升一档。原本平淡无奇的画面展现出了生机，而本来就充满激情和乐趣的场景也让我体会到了完全的身临其境。随着生活品质的提高，家用投影仪在这几年越来越普及了，它的发展一定有它的价值。虽然它还不能完全替代显示器或者是电视机，但它绝对是我置办新家电的下一个努力方向。因为有它的这几天，我才意识到原来一成不变的生活也能有更加灿烂的视角。包括我和家人在把投影仪还了回去回归到电视机之后，才发现真的已经回不去了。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些事物得到了才知晓差距，失去了才能懂得珍惜吧。如果你喜欢看电影视频，轻度玩玩主机游戏，追赛事直播，与此同时还想要更加惬意地享受体验的过程，只要你的房间有面白墙或者幕布，有个3米距离，就买台投影仪吧。 TK800M 8000多的价格并不平民，但相同价格的电视你最大也只能买到75寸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如果说有着相同的预算，在极致的画面色彩和极致的画面尺寸之间，我还是想选择大的那个，毕竟它的色彩也一点都不差，更何况它实在是太大了。